这范儿，青春是不是就是用来挥霍的呀？如果你选择挥霍青春，青春也终将挥霍掉你。什么意思啊？青春可以迷茫，可以犯错，只是别去挥霍，多少要弄出点动静。很多人都是这样，来不及认真的年轻，待明白过来时，却只能选择认真的老去了。